汉字是谁发明的？我们同学当中有很多人汉语都非常好，应该是学了很久了。那我们学了这么久的汉语，有人知道汉字是谁发明的吗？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个话题。老规矩，开始前请大家点赞、订阅、打开小铃铛，感谢大家。汉字是一种非常古老的文字，汉字和古埃及的圣书字和苏美尔人的楔形文字并称为世界上最古老的三大文字系统，而且汉字是唯一沿用至今的文字。那么汉字是怎么来的呢？相传在上古时期，当时还是炎帝统治的原始部落里，炎帝手下有一个史官叫昌杰，传说他有四只眼睛，每次看到他的图像的时候，我都有一种眼花的感觉。昌杰抬头观察天上的日月星辰，低头观察地上的动物植物，然后创造了鸟迹书，这应该是华夏这片土地上最早的象形文字。而在这之前，原始部落都用打绳结来祭祀。但这个传说是真的吗？其实我们动用常识来看这件事儿，一个人创造出整个文字体系也是不可能的事儿。最多昌杰创造了一些基础文字，或者找到了一种记录的方式，而整个文字体系的创建应该是整个族群经过漫长时间共同努力点滴积累而成的。那么真相是这样的吗？首先，在世界范围内，在原始社会从旧石器时代晚期开始就陆续出现了图画和符号，比如说大家都熟知的结绳记事，但这些并不构成文字体系。陆续一个接一个的发生，初步构成文字体系应该是从新石器时代开始，也就是产生农业以后。大家还记得我们在中国人为什么喜欢请客那期视频里讲过这件事吗？华夏这片土地在产生农业以后就进行了一种人和神的交流仪式，祭祀。和神交流就需要借助文字，这个时候就产生了比图画和符号更先进的一种初级文字，巫师文字。借用某种工具或外力来完成某事。巫师文字的形成基础是基于农业经济的产生，但这仍然不是一种通行文字。所以我们可以确定，在黄帝时期的原始部落正处于农业的初级阶段，那么昌杰创造的文字就只是一种巫师文字，目的也并不是为了广泛的交流，而是为了与神沟通。实际上在学术界也有相类似的观点，比如四川大学历史文化学院的何征教授在他的著作《中国文字起源研究》一书中，就将文字的产生分为三个阶段。第一阶段，图画和符号的出现；第二阶段，巫师文字形成；第三阶段，通行文字的形成。如此看来，我刚刚的猜想是准确的。昌杰当初只是创造了一些基础文字，而并不是中文体系，甚至都不能用于具体交流。那么最早的能用于简单交流的汉字是什么时候出现的呢？要回答这个问题，我们首先要了解能用于简单交流的通行文字的形成与巫师文字之间有哪些不同，或者说它们的形成条件有哪些。我们刚刚说了，在农业社会需要和神交流，于是产生了巫师文字。那么
在什么条件下才能产生可以用于简单沟通的通行文字呢？答案是贸易。贸易活动需要在人与人之间进行交流，这比和神沟通要复杂。在华夏这片土地上，最早出现贸易的时期是商代。黄帝之后又经历了尧、舜、禹三位部落帝王时期，然后出现了夏，夏之后就是商。由于商时期的农业和畜牧业发展得很快，生产的东西有了过剩，于是开始出现贸易。很多人用车拉着货物，沿着黄河岸到周围的小国或部落去进行交易。当时的人还采用海贝作为货币。如此一来，简单的巫师文字是解决不了这种复杂沟通的需要的。于是就产生了社会通行的文字体系。其中最具代表性的当属甲骨文。商代产生了很多文字体系，不只有甲骨文。但我们重点表述甲骨文，是因为甲骨文是当时的官方文字，而且现代的文字也是由甲骨文演变来的。所以我们也进一步证实了，一个文字体系的产生，除了要具备一些特定的条件外，还需要大众的参与。那么甲骨文又是怎么演变成后来的汉字的呢？商之后的两周时期，由于民族融合，商贸经济和文化艺术方面的发展达到空前的繁荣，文字的使用也得到进一步的扩大。这个时候甲骨文也发生了变化。早期甲骨文是被刻写在龟甲背上或者野兽的骨头上的。到两周时期，文字的载体发生了改变。人们已经不再使用龟甲和骨头，而是将文字刻在青铜器上，然后烧制一下。这种文字被称为金文，但这种方法随着文字的大量使用而显得繁琐不便。所以到了春秋战国时期，人们开始使用软笔在简牍、丝帛上写字。到大秦时期，古文字体系就基本成熟了。官方字体使用小篆，载体仍然以简牍为主，但小篆的存在时间与大秦一样比较短。到了大汉时期，隶书和草书成为主流，而且书写的载体也发生了变化。因为东汉末年，有个叫蔡伦的人发明了造纸术，使得纸张可以大量生产。这个时候，汉字在书写的过程中，又被发现了另外一个问题，那就是笔画太复杂。所以，到了魏晋南北朝时期，部分汉字开始被简化，并一直使用到宋、元两代。到了大唐时期，又出现了楷书。有意思的是，在唐、明、清时期，简体字又受到当时学者的广泛批评，仅在民间小范围使用。随着华夏朝代的更替，产生了很多不同的字体，随着使用的范围越来越广，文字也越来越丰富。东汉时期的《说文解字》有9000多个汉字，清朝的《康熙字典》有47000多字，到了当代汉语大字典收录了6万多字，而且这还不是全部。清末时期，由于战乱四起，各地的信件及信息往来更加频繁，繁体字显然更加繁琐也费时，因此简体字又再度在民间兴起。到了清末咸丰年间，太平天国实行改正，首次赋予简体字合法地位。1935年8月21日，中华民国教育部正式公布第一批简体字表。赋予，给予某人或某物某种权利，
责任或特质。1949年，民国政府退守台湾，几次推动汉字简化失败，但中华人民共和国对汉字进行了文字改革，使简体字在中国大陆一直使用至今。这就是一部简单且完整的汉字发展史。我们看到汉字体系并不是由一个人来完成的。仓颉造字的传说也许只是巫师文字的起点。汉字的发展经历了由符号到巫师文字再到通行文字的过程，并且也经历了由繁到简的漫长演化过程。直到今天，人们阅读的是繁体字还是简体字的内容，在理解方面不会有太大差别，只是在大陆书写方面用的是简体字，而在香港和台湾则使用繁体字来书写。好了，本期视频我们就先聊到这里，希望这些对大家了解汉字有所帮助，我们下期见。生词，系统，系统。沿用至今，沿用至今。古代的方法、制度、法令等一直使用到今天。眼花，眼花。看东西时感到模糊或头晕。常识，常识。一般人的基本知识或理解。玄乎，玄乎。不确定的，难以置信的。点滴积累，点滴积累。一点一点的累积。陆续，陆续。一个接一个的发生。构成，构成。组成或形成某物的部分。仪式，仪式。具有象征性或宗教意义的正式活动。借助，借助。借用某种工具或外力来完成某事。巫师，巫师。进行宗教或魔法仪式的人。通行，通行。被广泛接受和使用。广泛，广泛。范围或影响很大。猜想，猜想。对某事进行假设或推测。贸易，贸易。商品或服务的买卖。帝王，帝王。古代国家的最高统治者。畜牧业，畜牧业。养殖家畜的农业活动。过剩，过剩。超出需求的部分。交易，交易。买卖或交换商品或服务的行为。货币，货币。用于交换商品或服务的法定钱币。重点表述，重点表述。特别强调或详细说明的部分。证实，证实。证明某事是真实的。民族融合，民族融合。不同民族之间的文化、社会融合。空前，空前。从未有过的，极其重要的。载体，载体。用于传递或保存信息的物体。青铜器，青铜器。用青铜制作的器具。主流，主流。社会或某个领域中被广泛接受的观点或做法。简化，
简化，使某物变得更简单。更替，更替，新旧事物交替。战乱四起，战乱四起，多处发生战争或冲突。频繁，频繁，发生得很经常。兴起，兴起，开始发展或流行。赋予，赋予，给予某人或某物某种权利、责任或特质。退受，退受，从一个地方撤退并设防。发展史，发展史，事物的发展过程和历史。起点，起点，某事物开始的地方或时间。我们同学当中有很多人汉语都非常好，应该是学了很久了。那我们学了这么久的汉语，有人知道汉字是谁发明的吗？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个话题。老规矩，开始前请大家点赞、订阅、打开小铃铛，感谢大家。汉字是一种非常古老的文字，汉字和古埃及的圣书字和苏美尔人的楔形文字并称为世界上最古老的三大文字系统，而且汉字是唯一沿用至今的文字。那么汉字是怎么来的呢？相传在上古时期，当时还是炎帝统治的原始部落里，炎帝手下有一个史官叫昌杰，传说他有四只眼睛，每次看到他的图像的时候，我都有一种眼花的感觉。昌杰抬头观察天上的日月星辰，低头观察地上的动物植物，然后创造了鸟迹书。这应该是华夏这片土地上最早的象形文字。而在这之前，原始部落都用打绳结来祭祀。但这个传说是真的吗？其实我们动用常识来看这件事儿，一个人创造出整个文字体系也是不可能的事儿。最多昌杰创造了一些基础文字，或者找到了一种记录的方式。而整个文字体系的创建，应该是整个族群经过漫长时间共同努力点滴积累而成的。那么真相是这样的吗？首先，在世界范围内，在原始社会从旧石器时代晚期开始，就陆续出现了图画和符号。比如说大家都熟知的结绳记事，但这些并不构成文字体系。初步构成文字体系应该是从新石器时代开始，也就是产生农业以后。大家还记得我们在中国人为什么喜欢请客那期视频里讲过这件事吗？华夏这片土地在产生农业以后，就进行了一种人和神的交流仪式，祭祀。和神交流就需要借助文字，这个时候就产生了比图画和符号更先进的一种初级文字，巫师文字。巫师文字的形成基础是基于农业经济的产生，但这仍然不是一种通行文字。所以我们可以确定，在黄帝时期的原始部落正处于农业的初级阶段。那么昌杰创造的文字就只是一种巫师文字，目的也并不是为了广泛的交流，而是为了与神沟通。实际上在学术界也有相类似的观点，比如四川大学历史文化学院的何征教授在他的著作《中国文字起源研究》一书中，就将文字的产生分为三个阶段。第一阶段，
图画和符号的出现。第二阶段，巫师文字形成。第三阶段，通行文字的形成。如此看来，我刚刚的猜想是准确的。昌杰当初只是创造了一些基础文字，而并不是中文体系，甚至都不能用于具体交流。那么，最早的能用于简单交流的汉字是什么时候出现的呢？要回答这个问题，我们首先要了解能用于简单交流的通行文字的形成，与巫师文字之间有哪些不同，或者说它们的形成条件有哪些。我们刚刚说了，在农业社会需要和神交流，于是产生了巫师文字。那么，在什么条件下才能产生可以用于简单沟通的通行文字呢？答案是贸易。贸易活动需要在人与人之间进行交流，这比和神沟通要复杂。在华夏这片土地上，最早出现贸易的时期是商代。黄帝之后又经历了尧、舜、禹三位部落帝王时期，然后出现了夏，夏之后就是商。由于商时期的农业和畜牧业发展得很快，生产的东西有了过剩，于是开始出现贸易。很多人用车拉着货物，沿着黄河岸到周围的小国或部落去进行交易。当时的人还采用海贝作为货币。如此一来，简单的巫师文字是解决不了这种复杂沟通的需要的。于是就产生了社会通行的文字体系，其中最具代表性的当属甲骨文。商代产生了很多文字体系，不只有甲骨文。但我们重点表述甲骨文，是因为甲骨文是当时的官方文字，而且现代的文字也是由甲骨文演变来的。所以我们也进一步证实了，一个文字体系的产生，除了要具备一些特定的条件外，还需要大众的参与。那么甲骨文又是怎么演变成后来的汉字的呢？商之后的两周时期，由于民族融合，商贸经济和文化艺术方面的发展达到空前的繁荣，文字的使用也得到进一步的扩大。这个时候甲骨文也发生了变化。早期甲骨文是被刻写在龟甲背上或者野兽的骨头上的。到两周时期，文字的载体发生了改变，人们已经不再使用龟甲和骨头，而是将文字刻在青铜器上，然后烧制一下。这种文字被称为金文，但这种方法随着文字的大量使用而显得繁琐不便，所以到了春秋战国时期，人们开始使用软笔在简牍、丝帛上写字。到大秦时期，古文字体系就基本成熟了。官方字体使用小篆，载体仍然以简牍为主，但小篆的存在时间与大秦一样比较短。到了大汉时期，隶书和草书成为主流，而且书写的载体也发生了变化。因为东汉末年，有个叫蔡伦的人发明了造纸术，使得纸张可以大量生产。这个时候，汉字在书写的过程中，又被发现了另外一个问题，那就是笔画太复杂。所以，到了魏晋南北朝时期，部分汉字开始被简化，并一直使用到宋、元两代。到了大唐时期，又出现了楷书。有意思的是，在唐、明、清时期，简体字又受到当时学者的广泛批评，仅在民间小范围使用。随着华夏朝代的更替，产生了很多不同的字体，
随着使用的范围越来越广，文字也越来越丰富。东汉时期的《说文解字》有9000多个汉字，清朝的《康熙字典》有47000多字，到了当代汉语大字典，收录了6万多字。而且这还不是全部。清末时期，由于战乱四起，各地的信件及信息往来更加频繁，繁体字显然更加繁琐也费时，因此简体字又再度在民间兴起。到了清末咸丰年间，太平天国实行改正，首次赋予简体字合法地位。1935年8月21日，中华民国教育部正式公布第一批简体字表。1949年，民国政府退守台湾，几次推动汉字简化失败，但中华人民共和国对汉字进行了文字改革，使简体字在中国大陆一直使用至今。这就是一部简单且完整的汉字发展史。我们看到，汉字体系并不是由一个人来完成的。仓颉造字的传说也许只是巫师文字的起点，汉字的发展经历了由符号到巫师文字再到通行文字的过程，并且也经历了由繁到简的漫长演化过程。直到今天，人们阅读的是繁体字还是简体字的内容，在理解方面不会有太大差别，只是在大陆书写方面用的是简体字，而在香港和台湾则使用繁体字来书写。好了，本期视频我们就先聊到这里，希望这些对大家了解汉字有所帮助。我们下期见。